我知道你今日为何而来。当年端王接连战败，回到西京之后，整日是郁郁寡欢。我登门探访，也能感受到你父亲心中的忧虑。他是圣上的兄长，又是朝廷的战将，战功赫赫，他一时难以承受如此大的打击，崩溃，那也是在所难免。我知道你难以接受，但这就是事实。舅父当年在太子府如日中天，却在我父母去世后忽然暴病致逝。这两件事之间有关联吗？当然没有关联。那每年上元节都给我送新衣的舅父，偏偏那一日没有出现。可是因为舅父提前听到了什么风声？怎么可能？那日晌午我就到了你家里，新衣裳你是当场就换上了。这便是了。有舅父作证，我更能确定上元节那天我在家。抱歉，府上回廊蜿蜒，一时竟迷了路。请坐。今日二位舟车劳顿，用完饭就早点休息。明日起来，我再带二位到镇上去逛逛。此地潮湿多蚊虫，这2年客房许久无人居住，恐怕要多熏一会儿，晚上才能睡得安稳。请二位在此稍候。多谢。刚刚可是惹恼了吴丈人。他自己心虚。不过一向过目不忘的太史丞，怎么在宅院里迷了路？你觉不觉得武夫人有些古怪？把他端去给小兰君补身。是。哎，这不是给小郎君的，刚刚明明又是夫人。走了。拿上这个赶紧走！我都说了，那个不是给小郎君的，别害我们受罚。一个小儿，独自住在那个偏僻小院。武丈人看似关心小郎君一些，但武夫人倒很冷淡。这么大个宅子，没必要苛刻一个小孩的饮食吧？可能另有隐情，也可能是我多思了。问出些什么？我炸了他，现在估计正在屋里恼火呢。同一件事，不同之人说辞几经相同，其中必有蹊跷。不急，慢慢问，总能问出来。看来我早该来。又下雨了。
人还没起来呢。还未起身。郎君，走。夫人昨晚可以看到什么，听到什么？娘子和主人已经分房多年，一直住在后院，所以昨晚县主留步，已经报完了，县主就不必进去了。你不知道我是谁？知道。那还等什么官？县主，既然你断不得，这屋里的场面实在是骇人。那我就更要看看。这，我家郎君正在下。武丈人死状不堪，伤在下体，现如今却多有不便。是啊，不如县主稍安，等温县令他们带衙役来查验。人都死了，还讲什么男女大法？就算县主什么都不在乎，但总会有人在意。这里不是在宫中，还是谨慎一些。若是传出风声，我们绕路明州之事也会被人知道。反正早晚会知道，大不了来杀我，刚好让我看看那些人到底是谁。我知道什么都没查出，武丈人就被害，你心中有气，但此刻更加应该谨慎。但他死在此刻，我不能不查，我也信不过别人。那我来替你查。县主蒙住眼睛，随我进房间，我来当你的眼睛。说县主信得过我的话，拿一条蒙眼布来。是。县主蒙住双眼，随我进屋查案。尊武伦，守武常。若再能传出非议，便是吴府故意构陷县主，毁皇家清誉。我势必一查到底，错杀1000，也不会放过一个。太师长放心，就是给我1万个胆子，我也不敢乱说的。你们有多少胆子我不知道，但你们只有1颗脑袋。可惜了，没能亲眼看到太史丞恐吓人的样子。我不是恐吓，只是实话实说。县主，请。小心。血腥味很重，太史丞不必应承，大门一关，我自己来查便可。这里只有你我，怕什么？不可以。香炉是防线的中心点，你面前是坎位，以8卦的方位划分，北坎南离，东震西对。房间如武丈人一贯作风，严格按照吉祥生财的方式布置。
有门窗，但并无破坏的痕迹。对位有一宽大床榻，两侧各放一盏灯。正位设有一扇窗，可见园中竹林。窗前摆放一张紫檀木书桌，桌上有文房四宝，书本3卷。岗位设计像屏风，屏风两侧是斗柜。前位放了一张高机，瓷盘里放着一些金饼。此处为房间财位，应是为招财所设。这些均没有被移动过的痕迹。去看看尸体。大床上方有一条用红绸悬挂的横木，5张人上半身挂在横木上，双臂下垂，嘴巴张得很大。是否被塞过东西？看不出来，得等县衙派人验尸后才能知道。死因呢？伤在下身，衣服被鲜血浸透，血从床榻流到地上，血迹颜色正常，目测没有中毒，应该是流血过多了吧？还有没有别的伤口？没有。关节已经开始僵硬，但还能弯曲，县主应该能推断出死亡时间。温县令稍后。如此大案，如何守候？温县令，县主在屋里查。啊，皇子在正厅候着，从没进来啊。哎，从没进来啊。死亡时间应该是后半夜。两只手的手腕处均有擦伤，像是被麻绳捆绑后挣扎所致。太史臣再仔细看看，伤口处的血迹是否干了？血仍未干。辛苦太史臣，可以出去了。禀县主，已经检查过了，家中并无贵重物品遗失。凶手并非图财，可有其他人受伤啊？没有，就连守在房外的2名守卫也不曾受伤。下去。禀县主，死者乃是被钝物击打下体，失血过多而亡。凶器钝重，应是木器，边缘有尖角，不是木棒之类。从血量上看，的确在生前服用过活血的药物。什么药物？死者衣物之上沾染了残留的汤药，但具体是什么还需查验。川芎、当归，还有肉桂。口中是否被塞过东西？不曾，死者张口乃是经历痛苦所致。
死者在生前曾大声惨叫。太史城昨夜可听到雷声？院中王口粗的树都被劈倒了，我也没有听到雷声。确实奇怪，都说睡得很好，平日里有起夜习惯的，当晚也没有起夜；平日里爱打鼾的，同屋也没有被吵醒。迷药，定是有人给府中所有人都下了迷药，是不是在吃食里？要不然就是在水中。但武丈人并没有昏迷，否则死前挣扎不会如此激烈。我们所食所饮也都是一样的。此地潮湿多蚊虫，这2年客房许久无人居住，恐怕要多熏一会儿，晚上才能睡得安稳。昨夜驱蚊的熏香，把死者用的和其他人用的各取1份给我。是。县主请看，这是我家主人房里的。紫苏、艾叶、硫磺陈皮丁香。是，主人他自己所用的熏香就是这个配方。啊，这是其他各房各院用的熏香。曼陀罗花，蒙汗药啊！难怪没人听到动静。凶手将曼陀罗花混入到了熏香，然后迷倒了府中所有的人。即便是死者再怎么呼救，也无济于事。这人实在是凶残呀！凶手不图钱财，选择虐杀。你们在此地可有仇家？我们与本地人往来不多，做生意就是与人打交道，怎么会往来不多呢？我们将平恩特产卖往南方，往来的都是乡下农户和南方商贾，无需与本地人来往。武夫人对自家的生意很了解吗？夫人，但说无妨。小郎君别院的侧门不知道被谁打开了。小兄一起吧。这院子没人打扫？当然有，竹林茂密，经常落叶，很难打扫干净而已。就是那边的侧门。家中发生惨案，不先去看小郎君，反而来看院门。今日一早便已派人查看，小儿一切如常。这侧门有何特殊之处？你们如此惊慌？啊，我家主人看中布局，这门是用来聚气的。主人再三强调，绝不能过人，还特意加了锁，锁上有机关，只有主人能打开。去看看小郎君。小儿体弱不便。
母亲，这是福昌县主和太史丞，是家里的客人。我们已经见过县主、太史丞，给母亲请安，请母亲节哀顺变。你昨晚几时睡下的？阿爷让我每晚虚实就要上床睡觉，这么早，能睡着吗？睡不着，安躺在床上，看着墙上烛影晃动，看着看着便也就睡着了。你房中可有熏香？小郎君，昨晚睡得好吗？风大雨大，电闪雷鸣，我有点害怕，睡得并不好。除了雷雨声，还有什么动静吗？半夜，我被雷声吵醒，看到有影子经过，就在那里。人影。天黑看不清模样，有没有看清高矮胖瘦？那人有没有说话？小郎君，你看见的人是不是这个样子啊？要和小孩子成为朋友。母亲，你好厉害呀！想不想给阿爷报仇？你若是能想起来那人长什么样子，我马上把他抓回来。昨晚上那么黑，怎么会看见人影呢？难道屋子忽然亮了起来？好大的闪电，照得我房中比白日还要亮。那岂不是能看见那人的模样？我本来想去看看那个人是谁的，可是马上又打雷，我害怕，我捂着耳朵数到10，雷声才停下。后来屋子里就黑了，我也没再敢出去。好孩子，去玩吧。能认出来是谁吗？看不出来。整个别院怎么连一个仆人都没看到？这别院幽静，又用了堪舆术，郎君不允许随意进出。我平日也是不能来的，只有钟伯，他的八字五行与此地相合，可以自如出入。如今往日也是由他照料。钟伯房中可有熏香？刚才给县主一并看过了，也有那个什么花。舅父对娘子感情很深吗？不过是少年夫妻老来伴，谈何情深？这孩子
不是你亲生的吧？县主看出来了，太史丞能掐会算，一看便知。是，我无法生育，他是郎君从外面领回来的。舅父好不容易有了个孩子，只因娘子一句不喜欢，便养在这阴湿的别院，这不是情深又是什么呢？我确实会因为看到他想起自己的伤心事，但让他住在此处，并非我的意思。是武丈人的安排。木金自小体弱，吃药多年不见效果，郎君便请徐公在此为他用了堪舆术，说是能保性命、旺命格。这徐公到底什么来头？徐道隐在隔壁清潭镇有山庄，信奉他的人很多。郎君也在家中为他设了经堂。经堂？去看看。好，娘子不用陪了，阿旺带路便是。是。县主，这边请。县主，请看，这便是徐公的神像。这玉牌是做什么的？泡沫子。这些玉牌是供养徐公所获得的信物。如何供养？自然是以钱财供养，以求得庇佑。这些玉牌都是经过徐公的法力加持，摆放在此，以保家中平安，心愿得偿。还真不少呢。舅父这些年赚的钱，看来多半是花在这徐道隐身上。哎，这县主是言啊！哎呦，徐公在这，徐公在这。二位给徐公上炷香，以求得徐公的原谅。生财有道，歪门邪道。县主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哎，不可对丞相不敬！是血。血？我家主人对徐公如此虔诚，这为何要用这丞相害他呀？这木雕很沉，符合衙役对凶器的推断。能以此丞相反复击打致人血肉模糊，凶手力气不小。小郎君昨晚看到的场景，是凶手故意用木雕模仿出的样子。从经堂到卧房不会经过别院，他是刻意为之的。卧房中有不少能作为凶器的重物，凶手偏偏选择徐公的木雕，还在杀人后大费周章地将其洗净放回。线索留得如此周到，不去查查，倒像是我辜负他了。不舒服？这小郎君的别院又冷又湿，院里院外种这么多竹子，一点日光都透不进去。这样的院子，真能保性命、旺命格？那别院的布局有问题，小郎君若还住在里面，只怕活不过3年。这么凶险？
同样的东西摆在不同的位置，便是天壤之别。桃木桩在离位，火木相克，极其尽失，反成煞缘。石块与竹林呼应，无法聚气望主。以我母亲的年龄，根本无法承受如此布局。不对，我记得院中的石块不在林中，而在桃木旁。那阵法被人移动过，但摄政之人的目的绝对不是为了保我母亲性命。舅父被徐道隐骗了。不清楚，但这府中恐怕有人想夺我母亲的性命，也有人在试图保她。我才不信，一根桩子几块石头能有这么大效用。虽不能直接改变人的命运，但若环境适宜，也能对人有所注意。这大厦之局挡住了风和光，让人视线所及和行动都受到了极大的限制。长久在这里生活，别说小郎君，就连正常人也受不了。原来如此。院子阴冷，回廊曲折，日光不入。我才去了不到1刻，就已经开始头疼。难怪这小郎君病恹恹的，吃什么补药都不见好转。太史丞只是心疼小郎君了。县主查案时是如何应对案中人的心生怜悯？所有案子的缘起，无非是一个“欲”字，或因情，或因利，一念之间毁人害己。人非草木，又怎么会毫无波澜呢？但若想要继续把这件事做下去，就要学会把自己当成别人。把自己当别人？这是我想出来的办法，让自己不要因为在意他人而痛苦。当案件结束时，你就当那一个自己留在了那个案子当中，可以尽情的痛苦和怜悯，而此刻的你，则是另一个你。可以大步向前，去往下一个案子了。等到下一个案子，再留下一个自己。乡中果然一点就透。县主还会和从前留下的自己相见吗？难道合二为一，痛苦加倍吗？我才不会自讨苦吃。如果所有痛苦都会这样隔绝，我希望县主可以离从前的自己更远一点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下次我也试试。县主，查出来了，这是从死者卧房外草丛中发现的药渣。当归、肉桂、川芎、牛膝、车前子，还有红花。这方子好眼熟。是脱花煎。催产药。正是。此药方之中，当归、川芎是活血的，而药渣之中，这2味药比正常的要多出许多。脱花煎中这2味药，若控制不好用量，会使产妇失血过多身亡。太医署多年前就已经下令禁止随意使用此方。此药方之中的几味药都很容易寻得，天高皇帝远，民间还是大有人用此方催产。吴府那边出乱子了，武夫人非说武木金有嫌疑，
让他从别院搬出，并让人仔细搜查。不是让你保护好吴木锦吗？怎么会闹成这样子？搬去哪儿了？就在夫人卧房旁的一间厢房。夫人说，就把它放在自己的眼皮子底下，看他还如何捣鬼。为何会突然觉得小郎君有嫌疑？还不是因为只有小郎君房中熏香，没有曼陀罗花，夫人这才认定小郎君与此案有关。一个风吹就倒的孩子，怎会去杀人？这不是荒唐吗？这么早就来了？今晚大仆是否计划周全？你看，我是做你的马夫，还是府上的侍从？上次进宫已是20年前了。告诉我，你只需要把我带进宫，烟火不被人发现，其他的由我来便是。哎，你放心，罗叔答应你，这次我一定能为段王报仇。你既然如此相信那人，已经申时出阁了，去休息一下吧，一会儿还有的忙。果然如此，太史丞也来了。你早就发现新君是他，为何隐瞒？因为他所做之事，也都是我想做的。跟我走。你不该来这里。为什么？是因为我不该发现你早与新君勾结，我不该查明公的案是你所做，还是我不该以查案之名将罪犯绳之以法？自作聪明。好啊，那太史丞便说说，如何发现凶手就是我的？我起初一直认为，凶手事先藏在盘龙灯暗处，趁众人不备割断现身。但我忽略了一点，当时屋内各处都点着灯，凶手根本无处可藏。而当时在朗墨村周围，只有他一个人。若不是他，能割断现身的，就只有离他最近的你。这不是我干的，这不是我干的，不是我干的！县州果决又胆识，果然是虎父无犬子。但他不像你，他没有让老墨春真的死掉。被烧焦的那个，本就是尸体一具。我在你事先将准备好的尸体藏在盖着油布的工作台之下。老墨春借火势和浓烟的遮掩，迅速将尸体搬出。造成自己被诛灭戳穿的假象。那具尸体，无论是身形，还是被诛灭戳穿的伤情，都足以乱真。但你控制不了突发的变数。龙眼下所用的膏纸，就是这个。老墨春右手手指沾了易燃的油脂，火起后必然会被严重烧伤。然而那具尸体的手指却没有。我也请赵义正查验过，那具尸体在被焚烧之前就已经死了好几日了。太史丞查案的功夫见长，是我百密一疏。接下来就是如何让老墨春脱身。我猜你是先安排将木桶里的桐油倒出，以便老墨春藏身其中。桶里有什么？是桐油。
我已经命人包围了这里，就算你们杀了我，也走不出这个大门。哼，凭你我的身手，没有人能阻拦得了。贤者，上次若不是因为他抗他人之慨，我们早已经大仇得报。太史丞了解我，我也了解太史丞。你对我始终都有一份宽忍。你是独自来的，太史丞若只是想要阻拦我，而不能与我同行，我便只能再找同路人。若我偏要阻拦呢？那我便只能从太史丞身上踏过去。血亲之仇，必亲手报之。你不是冷血之人，你与淑妃情同母女，你不忍心看她夺她性命。他们只是情同母女，可淑妃和幽香是血肉之亲，要杀幽香，淑妃必须除。还我走！走！你要是想走，现在就可以走了。如果不走，明日我带你去个地方。怎么坐这儿啊？屋外凉，回屋坐吧。你要去哪儿啊？我打听到，徐庆要被调到地方州县了，调令是立不下的，多半与海一平有关。我想趁他离开圣都之前，再去打探一番，看看能发现什么。担心呢。他一直把你视作最信任的人，真相对他来说太残酷了，我怕他做傻事。他需要点时间平复，我会找他聊聊的。你自己也要小心些。另外，海一平是如何得知你的过往，我们要想办法查清楚。好。快进去吧。哎，姑娘，你就是叶新一吧？是啊。哎呀，青儿。真是你呀，青儿，真看不出一点你小时候的样子了。你是？我，朱老三，朱大长，我们家小孙子朱元宝小时候和你一起玩泥巴那个。我想起来了，你来圣都了。我有事，我先去忙了。哎，别着急走啊！我在城边支了个茶摊，咱去叙叙旧。哎，走，不远，就在拐弯处。喝点茶。圣都地贵，我拾掇2天呢，总算是收拾出来了。可东西还不全呢。既然没什么本钱，那你为什么还来圣都开茶摊啊？哎呀，那不是因为你吗？我？
是啊，你小时候性子古怪，我跟你娘亲说过吗？就那个什么引人入眠之术，那可是要闯祸的。我可看见你如何领那女子走进废宅的，我还以为你们闹着玩呢，这结果是……原来是你把这事儿传出去的呀？你说这事儿啊，谁让我看得清楚呢？现在我仔细琢磨了一下，我算是明白了。这事儿你怕得很吧？那些女子的死，你脱不了干系吧？以前的事别提了。我看你这茶摊儿开的地方也不行啊。在圣都人生地不熟的，还是回通泉县去吧。我给你估辆马车。回去可以呀，我孙子大了，早就该娶媳妇儿。可这县里未出阁的姑娘，就嫌他是个卖大肠的穷小子，难办呐。哎，要不你给我500两银子，就这个茶摊儿我不开了。那你请便。你可想清楚了，圣都的人还不知道你做过的孽。你要是不给我银子的话，我逢人就说你当初是怎么骗女孩子走进废宅的。我可是人证，你骗了多少姑娘啊？3个、5个，还是6个、7个？我说的话就是证据，你害人的证据。抓住我！救我！这里可是一个人都没有，失足落水，没人会害你。面对旧日的罪孽，你猜他会怎么做？我了解他，他不会。救命啊！救！你说让我把他领到这儿，在河边洗抹布，可没说还有这倒霉的事儿啊！现在明白了吧？你所认为的一切，那都是错的。面对自己犯下的罪孽，他的所作所为，跟度量，跟李宗旭又有何区别？他叶平安审判别人，怎么不审判他自己呢？你要知道，人的忘性是很大的。现在还有多少人能够想起当年的御史案呢？人生不过100年，你不要以为你们做的事情有多么重要。对别人重不重要我不关心，哪怕只有我一个人在，于前的冤屈，所有女子的清白，我都要讨回来。其实你心中之所愿，未必不能够达成。你只要给我一样东西，我可以给你你最想要得到的结果。
你想要叶平安的命，对吗？你为什么能让我活，却一定要他死？战国的时候，公叔痤在病重前向魏惠王谏言，不用商鞅，则杀之。魏惠王没有采纳，而后商鞅投奔了秦国。不久之后，秦国就把魏国给灭了。所以说，非常人者便有非常的命数，即使根本没有御史案，他唯有可用，为敌则不可留。那你又能给我什么？难道你还能带我去给御史案翻案不成？有何不可？我问你，你能够说出我和御史案到底有什么干系吗？我可以给于钱和那些受害女子们翻案，还能给李宗旭等人定罪。唯有我能帮你达成心愿，只要你替我杀了叶平安。你打算怎么翻案？谁都以为那帮女子尽数亡故，没有人能够证明你是这御史案的受害者。可我作为于钱当年的故友，我可以亲自带你去见大理寺卿郭瑜，为你证明身份。条件不错，可还是不够。叶平安曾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跟他朝夕相处了4年，他的命值得更多。不错，接着说。要想让大理寺翻旧案，我一介小民说的话根本不可信。而御史案卷宗已经被烧，也没有其他物证，我没有任何凭据能证明于钱的清白。你大可在利用我除掉叶平安之后再出尔反尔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我手上有一封于钱当年在狱中写给我的鸣冤信，信中他亲笔写下，他是被度量陷害的。这是于钱的笔迹，我没有诓你。当年于公对你寄予了最后一次查案的希望，而你却选择袖手旁观。我警告你，到了大理寺之后，你说的每一句话，甚至每一个字，都要按照我教你的讲。倘若口无遮拦，那谁也帮不了你。翻案的希望在你，你大可放心。但这信，你当真会给我吗？难道你不怕大理寺质疑？你当年为何隐瞒不报呢？这封信不过是个旁证，当时于钱的话，无人相信。就算我把这封信拿出来，也救不了他，而且还会引火烧身。
我忍辱负重多年，直到与你这受害女子相逢，我才敢拿出这封信来，为于谦翻案。忍辱负重，海公的所作所为，还真是令人钦佩呀。 在你兑现承诺之后，这个盒子我一定会给你。但是你如何让我相信，你真能狠下心来杀掉叶平安？你会看到，在这世上，我便是他唯一的弱点。 今太后御见明堂，朝中官员多有变动，李武各有掣肘。郑元即日将调派回京，度量已任户部郎中。平儿，老鬼传来新消息，当今太后临朝，开始启用女官，你的机会来了。姑母，我们动身去圣都吧。太白县女主昌，这大街小巷都传遍了，好些人都说，这太白星跟那位太后有关。采莲。 徐主事是不是出门了？夫人最近身子不太舒服，让我来知会徐主事，今晚早些回去。官爷，你知道徐主事去哪里了吗？徐主事去东桥仓了。 兄弟，别杵着了，过来喝点酒啊！快过来，就等你俩这句话了。干！你怎么会来这儿？跟你来的理由差不多。你怎么进来的？靠这个。你怎么会有盐仓的钥匙？偷的。确切的来说是仿造了一把。看来正人君子做事也没那么死板。你跟我来。
这里面起码有10几代都是这样。果然，以杀换颜，这得是有监察职责的徐青和管理正仓的宫少相互勾结才办得到。难怪外面这么松散，就是为了可以调换颜代。你打算怎么做？最好能将他们暂时扣押。徐青现在正跟宫少在一起，我想办法拖住他们。你去找袁绍成，让他带着大理寺的人来检查盐仓。好。伯安康，听我说，陆丹心昨夜中了埋伏，被海一平的人抓了。他有没有受伤？海一平目前只不过是将他囚禁了起来。我怀疑他会利用陆丹心来要挟你。这样更好。那丹心暂时不会有危险。等你回来后，帮我再去海府打探一下情况，我好判断该如何救他。回来后，我怎么不知道我要去哪？东桥盐仓。吴安康已在东桥盐仓拖住徐青，他让你用盐仓私盗、监察不力的理由扣下徐青，这样才能从他嘴里撬出更多的东西。二位稍后啊，少成，你们先喝着。怎么就带了1个人？你们大理寺就这么缺人手？我不抓人，我来是给你一个建议，你也不要抓。今日你要是行动，只会打草惊蛇。我的建议是你不要给我建议，我是不会放过这么好的机会的。来呀，少成，一起喝点，啊！哎呀，袁少卿，请。什么风把袁少卿给吹来了？这总不会是给下官践行来了吧？啊！我今日少成刚才跟我说，有人向大理寺举告，说看到有官盐被换成了沙土，运进了这东桥盐仓。什么？这从何说起啊，武将军？这等无凭无据之事，大理寺自然不会轻易受理。何况盐仓有2位看管，底下的人岂敢监守自盗？袁少卿不信这诬告，实在是英明。我等两袖清风，心中自是坦荡。既有人举告，无论真假，大理寺都该查验才是。还劳烦公司时开仓验盐。哎呀，寒心呐，寒心呐！你仅凭一个无端的怀疑就要开仓，这事儿要是传出去，那别人都以为这天子脚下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啊！是啊，我还有更让你寒心的话要对你讲，就是我的人从私盐查到这儿，亲眼看到了有人以沙换盐。现在这盐仓里，10成，至少有1成的盐袋都是沙土。吴将军，你这是从何说起啊？是啊，你说此话，可要负责呀。这里没有嫌犯，谈不上是谁的责任。我也只是例行公事。若是盐仓真没有问题，打开看一看，此事便可就此了了。袁少卿，文宇，在。
开仓。是。哎呀，将军呐，万不可开仓验盐呐！这要是传出去，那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，武将军。这上面的盐袋里，皆是沙土。这光凭嘴说，没人信，还是得眼见为实啊！啊，武将军，这下你能把心放到肚子里了吧？武将军立功心切，可以理解。理解。哎，岳少卿啊，酒还没喝完呢，本想敬你几杯，你刚才可是滴酒未沾呢。武将军，咱们回去接着喝酒吧。武将军请。二位告辞。哎，二位慢走。你看我干什么？这事儿跟我没关系。他们怎么会知道我们的行头？片刻间，就将沙土换回了盐。现在好了，曹也打了，蛇也精了。这往后，再想找出他们的罪证，就更是难上加难。别灰心，豺狼迟早会出来觅食。你最擅长的，不就是等待时机吗？那就看看他们跟我谁能笑到最后。少卿，今日圣上召了江作监的人问话，修天圣塔一事，应该有结果了。好。黛西，你去哪儿了？姑母，如果你来是想替平安说和，那就不必开口了。他犯的错都是无心的，你们这一路走来，他为你们所做的这些还不足以赎罪吗？你要我原谅他，那因他而死的那些女子能原谅他吗？度良、李宗旭、海一平这些人是罪人，是我们要惩处的人。那他叶平安是什么呢？当年他也是受人蒙骗，度良带人追杀他，他的父母也因此身亡，他也是受害者呀。他已经在努力地弥补自己犯下的过错。他为了玉石案耗尽心血，付出一切，这些你都是看在眼里的，对不对？无论过去发生什么，你们都是最好的姐妹。跟姑母回家吧。家。妈娘，仙儿回来啦！你看这花好看吗？好看，带一朵。好。真好看，香不香？香。阿娘，那年阿娘病重，我
上山采药却突然晕倒，我一直以为是响马将我迷晕，直到得知真相，我才想起在晕倒前的确看到过一个女孩的身影。娘，当我从废宅逃出后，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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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怎么了？娘。原本我也有自己的家，阿娘她在家等着我，等着她唯一的女儿和唯一的希望。可她到死都没等到我回家。若不是叶平儿，我本应有完全不一样的人生，我根本不用遭受现在所经历的一切。如今彩莲死了，霓裳也离开了，而我，姑母你想要的团圆夜，恐怕是团圆不成了。丹心，你心里清楚，就算没有叶平安，也会有御史案。真正的凶手还在逍遥法外，让真凶伏法，这也是你的心愿，不是吗？你们几个都是我的孩子，我没有办法让你放下恨意，只有等事情了结。你若还像现在这般恨他，那你做什么姑母都依你。只是现在万不可将矛头对向自己人呐，丹心。姑母，当初我第一次跪你，是谢恩。感谢你将我们当成你自己的孩子，给了我们一个家。如今是亏我让你左右为难，也亏将来未必还有机会能为你养老尽孝呢。我愿来日一切偿还。你保重。丹心。